美春景，漫步河畔，兰亭群书挥毫成风。蜀国开金，兰亭威风，明静吟诵，爱河起歌。接下来是由明静国小的学生为各位吟诵王羲之的《兰亭集诗》。人讲破声拍好琵琶叫，予大家看作一个新代表。请各位中官、贵宾、好朋友，用恁的破声，大声搁甲因鼓励一下。足以畅叙幽情，是日也，天壤气清，惠风和畅，仰观宇宙之大，俯察品类之盛，所以游目骋怀，足以及视听之娱，性可乐也。夫人之相与，俯仰一世，或取诸怀抱，勿言一世之内；或因寄所托，放浪形骸之外。虽驱舍万殊，尽造不同。当其心与所欲，占得于己，快然自足，不知老之将至，离其所知既倦。行随事迁，感慨系之矣。平地所行，俯仰之间，亦为定静。流不灵，不以地平传。恐秋干水缓，平地无庭。我灵魂，思兴也殆矣，亦不从哉。